网红巴囧公布影片，透过致电给中国官媒的过程，可以得知中国利用优渥的资源吸收台湾网红帮忙宣传，揭露中国如何收买台湾网红进行统战，引发热议。对此，陆委会强调，对于中共与特定网红合作，甚至邀请艺人阻挡参选等统战渗透手法都有掌握。亚太区最大邮轮地中海荣耀号4号从基隆港出发，到日本冲绳宫古岛等行程，原定昨天返回基隆港，但因为邮轮故障，大约有1800名台湾旅客滞留当地。针对这个事故，荣耀号公布赔偿方案，包括全额退费、另发抵用券等。观光署强调，目前邮轮公司正在进行船只检测，若安全无虞，预计10号返回基隆港，也会纳入包机运输方案，费用由旅行社以及邮轮公司负担。上周六晚间11点左右，一艘巴拿马籍邮轮在台中港防波堤外约500公尺处发生搁浅，当时船上包括船长共15人，由于海象不佳，有3名船员担心翻覆跳海逃生，其中2名已由消防队救起，已无生命危险，但是还有1名落海的中国籍船员持续搜救中。台中港务分公司表示，这艘邮轮目前虽然是空船，但海象恶劣，加上靠近消波块，目前正在监控船体状况，暂时没有油污外泄，也会和船公司商讨后续的处理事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